欢迎收看本节目，我是主持人小翔。北京时间11月26日，昨天有球迷留言想看魔术队库尔茨的球鞋，今天 Baller 就给大家安排上。库尔茨很喜欢老詹的签名鞋，上赛季他多次上脚，比如 Nike Lebron 7 All Star 全明星配色的库克版本，詹姆斯期待的另一个配色 Nike Lebron 7 China Moon 中秋主题配色的篮球鞋，白金的配色还是相当帅气的，比如詹姆斯第16代战靴 Nike Lebron 16 Equality 黑人月配色的篮球鞋，以此来支持黑人的平权运动。库尔茨穿的最多的还是詹姆斯第17代签名鞋，比如 Nike Lebron 17 Red Carpet 大红色的配色很显眼，还有 Nike Lebron 17 Lake Show 湖人配色的詹姆斯球鞋，湖人队经典的紫金配色，这应该也算是倒钩吧。还有一双黑紫的配色 Nike Lebron 17 Baller 觉得最好看的一双是 Nike Lebron 17 Custom 他魔术的球衣和球袜很搭气质，这块真是拿捏得死死的。除了詹姆斯的球鞋，库尔茨也穿过科比的球鞋，比如 Nike Kobe 11 Low All Star 科比2016年的全明星战靴，还有 Nike Kobe 11 Academy PE 2016年 Nike 训练营专门为学员们准备的球鞋，颜值实在有点小清新。 Nike Kobe AD Mitka 联赛专属的配色，看来库尔茨还是爱鞋啊。大学时穿的球鞋保养得这么好，库尔茨也穿过阿杜的球鞋 Nike KD 12 Able Nike 全美精英高中生联赛的配色，颜值看起来也很不错。去年 NBA 夏季联赛库尔茨在场边上脚 Air Jordan 1 Game Royal 小闪电的颜值不用多说了吧。库尔茨在场边还穿过 Air Jordan 11 Concord 经典的球鞋，经典的配色。最后 Baller 想问一下大家，库尔茨上赛季穿的球鞋你觉得哪一双最好看呢？下一期你们想看谁的球鞋留言告诉我吧，最好是现役球员哦。每日球鞋资讯抢先看，私信球鞋。今天的节目就到这，如果您喜欢我们的节目，欢迎点击订阅收藏不迷路。